相信这礼拜六就是双十国庆，这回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侨胞若登来台湾，还阁居家检疫14天，所以这个侨胞回国的人数，为过去的5000人，到今年恐惊只有1500人。也毋过这个庆祝的活动也是无来减少。另外，今年的国歌是由防疫英雄来领唱。 今年双十国庆的表演实在真精彩，唔是我来报你知。阿公带你来遮就要看老练。有囡仔人爱看的脚踏车表演，毛阿公啊要人报地去互你看。新的旧的，大家拢看会到。金色甲柑仔色是今年国庆的上重要的色水，象征台湾的多元包容。另外，全世界拢互疫情所困扰，台湾抗疫真成功，真做世界焦点。今年国歌嘛要互这防疫英雄来领唱。 再次对抗疫的英雄，所有的抗疫团队表达诚恳的感谢。啊，若讲到国庆晚会，要头一届刷来家人举办，上受欢迎的国庆宴会嘛要刷来台南办，都是希望全台湾的民众拢会当享受双十国庆的欢乐气氛。 请委员长颁证纪念品。有人透早6点就来排队，争做今年头一来报道参加国庆的花轿。受到疫情影响，真侪人拢早就登来台湾，要来参加国庆。我们2个礼拜都不敢出门，到处走，感觉怎么样？哦，很开心。大算讲花轿登来台湾住5、6千人，即马只剩1000外个。侨委会原来提出旅游补助3000块，鼓励大家登来台湾就要世界行行咧，嘛会当到阵来振兴经济。